有这么一艘军舰，它经历了一战和二战，在身中15发炮弹后却依旧顽强战斗，并且最后全身而退。这艘呢，自一战前就开始服役的老船，却在二战中获得了最多的荣誉。它的战斗从大西洋到地中海，从印度洋到太平洋，遍布世界各地。今天呢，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位可敬的老女士——燕战号。首先呢，燕战这个名字可能大家以为是厌恶战争的意思，实际上这个名字的本意是蔑视战争的艰辛，想表达的是坚毅、勇敢，对战争苦难的不屑一顾。只是因为中文中没有很匹配的名字，所以就译成了燕战。燕战号1913年下水，1915年完工，当时正属英德军备竞赛期间，德国海军不断挑战英国海军世界第一的位置，英国人更是放下豪言，你德国人敢下水一艘，我就下水两艘。既然狠话都放出去了，技术自然也要跟上。英国海军计划打造一款可以快速机动的舰船，从而在海战中获得更大的优势。燕战号就是在这样的思路下诞生的战舰，拥有比同级舰船更快的速度。虽然英国人当时只是放狠话，但最后战争还是不可避免的开打了。燕战号便参与了他的第一次海战，也是英德之间最大的一次海战——尼德兰海战。在开战之初呢，所有人都不看好燕战号，上个月才刚刚服役满一年，船上大多数全是新兵，而在之前的演习中，燕战号更是频频出错。第一次演习时，战斗刚开始就搁浅了，导致船底受损。第二次演习，他与自己的姊妹舰巴勒姆号相撞，燕战号多处损毁，直接返厂大修了。现在刚修完就投入了本次战斗，他们甚至只要求燕战号不要在交战时撞上自己就可以了。1916年5月21号，由于先前的一次错误指令，导致燕战号隶属的第五战列分舰队暴露在德国公海舰队的猛烈火力之下。此时燕战号已经挨了6发炮弹，受损严重，船舵也被卡死，无法正常转向。费尔波茨船长果断下令，现在停下就是活靶子，继续向前挺进。今天我们应该是要沉在这里了，但我们能替其他友军扛几发，等他们回去修好了再来为我们报仇。虽然无法转舵，但路线呢并不是径直向前，而是稍微向右侧偏转。在这种情况下呢，燕战号围着整个战场转圈，几乎暴露在公海舰队大部分战舰的视线内。德国海军呢还真没见过这么嚣张的军舰，果断将炮口对准了燕战。此时呢，勇士号巡洋舰已经被打得接近沉没了，燕战号突然从旁边驶过，原本对准勇士的炮口呢都瞄向了燕战。行动不便的燕战号可比巡洋舰更具吸引力，勇士发现燕战号来救自己，感动得都快哭了，趁着德军瞄准燕战的时候成功撤走。此时呢，在整个战场转了两圈的燕战船身已经中了15发炮弹，整艘船呢到现在还没有沉，已经十分不可思议了。菲尔波斯船长坐在指挥室里，静静地准备走完他最后的时间，但舵手突然告诉他，抢修成功，船又能重新转舵了。菲尔波斯船长兴奋地整个人都跳了起来，告诉船员们，只要还有一线生机，就绝不要向命运屈服，我们返航。但德国人可不打算这么轻易地放走他，一艘 U 型潜艇拦在了面前，向他发射了三枚鱼雷，不过呢，都被舵手轻松躲过，在其他友军的掩护下成功撤出了战场，并在6月1号的清晨顺利抵达罗塞斯修复。而勇士号的船员们更是早在码头准备好了鲜花迎接燕战。在维修了两个月之后呢，燕战号再次投入战斗，只是这次并没有再进行大战，而是担任护航和巡逻任务。一战结束后，燕战号被调入新组建的大西洋舰队的第二战列中队。1934年3月到1937年3月期间，在普兹茅斯进行了一次现代化大翻修，耗资236万3000英镑，最关键的是加装了一个飞机库，使它可以携带四架飞机。经过这次改装之后呢，使得燕战号虽然是一艘一战的老船，但在二战中却也爆发出了惊人的实力。1940年9月9号，此时呢，二战已经爆发，英德双方不约而同地将目光转到了中立国挪威身上。德国为了防止挪威倒向英国，决定率先对挪威发动特别军事行动。
九艘德国驱逐舰抵达了纳尔维克。挪威暗防装甲舰向德国人发出警告，但德国人却假装谈判，等挪威军舰放下戒备后突然发射鱼雷，将挪威军舰击沉，顺利占领了纳尔维克。刚刚在维斯特峡湾完成布雷任务的伯纳德·沃伯顿·李上校决定主动出击。德军刚占据了纳尔维克，英军在第二天凌晨便发起了反攻，四艘英国驱逐舰主动出击，偷袭了德军的九艘驱逐舰，击沉两艘，重伤一艘，以及击毁了六艘补给船。德军指挥官弗里德里希·邦特准将当场阵亡。英军与港口的德军对决的时候呢，三艘支援的德国驱逐舰突然抵达，截断了英军的退路，并从英军后方发起攻击。伯纳德·沃伯顿·李上校被突如其来的德军击中，重伤阵亡。在失去了沃伯顿·李海军上校之后呢，英国人发现德国人在纳尔维克没有大型舰船。4月1号，验战号接到命令，前往纳尔维克港附近，消灭德军驱逐舰部队，为沃尔伯顿·李海军上校报仇。这也是验战第一次作为旗舰参战。赫尔曼·库纳号首先发现了英军，但是验战号的381毫米主炮一发将其弹药库引燃，熊熊大火笼罩了整艘驱逐舰。随后验战号上起飞的费尔雷舰与水上飞机发现了德军的一艘 U-64 潜艇，投下炸弹，成功将其击沉，成为战争中第一架被飞机击沉的 U 潜艇。验战号带着一众小弟攻击港口，由于德军呢没有大型战舰，战斗没有任何悬念，验战号率领的舰队以零损失代价击沉了全部八艘驱逐舰，成为海军作战中少有的全歼战绩。7月，验战号被调往了地中海的马耳他，鉴于当时意大利宣布参战，马耳他又距离意大利本土太近，决定转移到亚历山大。与此同时，意大利一支由四艘运输船组成的船队运载了2000多名士兵和军事装备，离开塔兰托前往班加西。为了避免和盟军遭遇，义军还放出要去迪里波里的假消息。很快，这则消息便不出意外地被盟军截获了。此时呢，在地中海的英军舰队中，只有验战号、马来亚号、皇家君主号三艘战列舰，以及英号航空母舰和五艘轻巡洋舰、16艘驱逐舰，虽然数量不少，但绝大多数都是没有进行现代化升级的一战的旧船，如果和意大利海军主力遭遇，几乎完全不可能打赢。为了避免和义军遭遇，坎宁安决定提前出发，并且让舰队先向北绕行，以避免和意大利的海军遭遇。1940年7月9号下午3点08分，两边都不想发生的事情还是发生了。驱逐舰率先发现了意大利海军的舰船，并发动了攻击，但英军装备老旧，并未对意大利军舰造成实质伤害，反而是意大利的舰船在交火中占据了上风。得到消息的验战号火速前往支援。下午3点30分左右，验战号加入战斗，但英军的驱逐舰被义军按着打，坎宁安呢只好率领验战号走前面。看到验战号主动出现，义军凯撒号战列舰立刻选择对其开炮。此时两船的距离足足有26公里，这一发呢并没有击中验战号。调整弹道后进行了第二轮发射，这次确实是击中了，只不过是击伤了为验战号护航的诱饵号。随后验战号也开始了反击，双方在26到25公里的范围进行了16轮互射，但都未能命中对方。真是受够了，意大利人的战舰一直动个不停，就不能好好站着让我瞄准点吗？我能做到的。中了，我命中他了。当范围达到24公里时，验战号一发炮弹成功命中了凯撒的后甲板，并引爆了一门高射炮的库存弹药，成为了历史上有记录以来战舰动对动的最远命中距离。弹药燃烧产生的烟雾被吸入了机舱，机舱呢不得不疏散，并且关闭了一半的锅炉。原本航速27节的凯撒号瞬间就掉到了18节。随后呢，马来亚号又赶到战场，凯撒号只能撤出战斗。英意两方都宣布自己取得了胜利。之后呢，验战号又参与了马塔潘角海战，击毁了义军的重巡洋舰父母号和扎拉号。之后，验战号离开亚历山大港，前往美国。在普杰峡湾海军船坞接受修理。1942年4月，验战号被调入印度洋与日军作战，并参与了刺杀行动，企图迷惑日军，为准备攻击瓜岛的美军争取时间。1943年，他又被重新调回地中海，并参与了西西里岛登陆计划。7月17号，验战号协助第八集团军进行登陆任务，但并未成功。地中海舰队总司令坎宁安要求他赶快撤退，以避免被德军飞机轰炸。
而厌战的回复电报呢，却让坎宁安捧腹大笑，不用担心，当老太太掀起裙子时，她就可以跑。这艘呢，从一战服役到二战的战舰，从此便有了老太太这亲切的称号。1944年6月6号，诺曼底登陆时，厌战号进行支援任务。上午5点，随着厌战号的一声炮响，盟军开始了抢滩作战。而维勒维尔的一个德军堡垒成了棘手的问题，他不间断地向刚刚上岸的盟军进行扫射，造成了巨大伤亡。很快，这个堡垒便被厌战号标记，从离岸23公里的情况下，一炮直接将其打掉。这次作战呢，厌战号一共打出了300枚炮弹，为盟军登陆部队提供了坚实的火力支援。3天以后，又支援了犹他海滩的登陆计划，但在返程的途中呢，触发了一颗水雷。虽然舰体受损，但是还是成功返航。8月份参加了布列斯特战役，9月又参加了阿斯托尼亚行动。随着盟军在地面上取得节节胜利，海军逐渐淡出了战场的中央。11月1号下午5点25分，这位老女士在安特卫普附近的瓦尔赫伦岛执行了最后的火力任务。她共发射了353枚15英寸炮弹，以支援对该岛的攻击。这将是厌战号主炮发射的最后一发子弹。随着盟军在地面上不断取得战果，海军也淡出了战场的舞台。这位老女士拖着疲惫的身躯返回了肯特郡的迪尔。1945年2月，厌战号被列入预备役，无法参加最后的太平洋战役，因为它已经旧到无法再做任何升级和改装了。厌战号就停在那里，停了半年多的时间。这艘见证了一战和二战的船旗就这样被人们遗忘了，船上的船员们也被抽调到其他军舰上服役。曾经一炮命中24公里移动靶的查理斯中尉回忆道，我是在1945年4月的时候离开的，当时我带着我的背包和吊床走下这艘战舰的时候，我甚至都不敢转头看他最后一眼，我有点哽咽。这艘船上承载了太多的故事，但也很高兴能离开。如果他们不再需要厌战号，那么一定意味着战争即将结束了。1946年5月，厌战号被带入普斯茅斯港，拆除枪支和其他设备，然后将其作为废品出售。船上服役过的老兵企图筹款买下这艘战舰，但是没有成功，于是呼吁将厌战号变成一艘博物馆船，用纪念一战二战的历史，但也没有成功。1947年4月19号，拖船抵达，厌战号被拖离普斯茅斯，前往克莱德河畔的克莱德殿下海军基地拆解。本以为故事到此结束了，但途中呢，突然遭遇了台风袭击，用来拖行厌战号的锁链断开了。在暴风的作用下，这位挣脱了锁链的老女士发了疯般的向岸边跑去，在普鲁士湾搁浅了。拖船商想尽了办法，也没法将这位倔强的老女士推向海中，她死死地卡在了地面。消息很快传到了英国各地，已经退休的坎宁安拿到报纸后十分开心。当我得知厌战号被拖去拆解的途中搁浅了，我几乎高兴得快要哭出来，这的确很符合这位老女士的性格。各地的人们纷纷要求就让厌战号躺在那儿，别去管它，但依旧没有成功。工党力排众议，决定将其拖走。直到1950年，厌战号在普鲁士湾已经躺了3年了，但是工党依旧没有忘记它，派出打捞船巴尼特号在厌战号的机舱开了个洞，成功将其拖走。然而在行驶出一段距离后，这艘战列舰呢，在圣迈克尔山再次搁浅。愤怒的工党决定就地拆解，至此，这位倔强的老女士结束了她所有的冒险。但对于在这艘战列舰上服役过的人来说，在厌战号受伤时，他们才会意识到自己可能会葬身在这里。但这位老女士总能安全地将所有人送回家。当厌战正式开始拆解后，老兵们在普鲁士湾竖起了一块厌战纪念碑，这是他们能为这艘传奇战舰做的最后一件事。一名前船员宣读了祈祷文，如果厌战号是一艘美国船，或许会被保存成为博物馆，甚至它会制作成一部精彩绝伦的电影，可它是一艘英国军舰，我们确实是一群不感情用事的人，但有些东西会让我们留下深刻的遗憾，比如厌战号，实际上它是值得保存的。2个月后，海军上将查尔斯·马登爵士为这块石头进行了题词，上面写着英国皇家海军厌战号1915至1945年，
在1947年，这里成为他最后的避难所。他搁浅在这里，并在这些岩石上解体。所有在他船上服役过的人都知道她是一位可敬的老女士，愿她和众多勇敢的船员安息。大家认为厌战号是拆除好呢，还是做成博物馆好呢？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